声很大，不敢开了。我是牛肉枣，住在苏州。深蓝 SL03是我开过的第3辆车，之前的2辆车都是年均1万公里左右，没超过6年就卖了，开了10几万公里，从来没叫过拖车，是不是对于我这种老司机来说，算是一种经验的缺失？不，今天送完人，在郊区的小路边赶上了。开一段路的时候，然后突然应该是有什么小石子碰到了后边右后台这个位置，你听一下啊，只要往前走就有这个动静，声很大，不敢开了。实在是太刺激了，我真忍不住要赞美他呀！打个电话看看深蓝这个呼叫的。欢迎致电深蓝汽车客户服务中心，尊敬的客户您好，为了确保服务质量，您的通话可能会被录音，现在为您转接人工服务，请稍后。你好，深蓝汽车，我是您的深蓝管家，请问有什么可以帮到您？我的车行驶在路上，然后突然右后轮类似管道敲击的那种声音，然后我不知道是什么问题。这边能叫拖车给我拖到附近的修理厂吗？您是需要救援是吗？对对对。麻烦您提供一下姓名、车牌号呢？车型是手机号是多少？您是否享受金卡吗，先生？烦死了！首批车主有的是什么卡？金卡吧，每年1次道路援救，这个有限公里数吗？好像是不限。首批车主金卡，所在地是在哪儿，先生？现在苏州联合科技有限公司门口。下城区有一个，这个离得最近，我这边晚上给您那个反馈，然后给您救援，先生。您稍等一下。你反馈完告诉我他大概要多久才能来？会有人联系您的。行，麻烦您快点吧。行。现在是北京时间的11点58，然后看看多久这个救援车辆能到啊。5 minutes later。我的胎没啥问题，然后听着就像管子里边有什么东西。这是啥？这怎么有个铁丝呢？看看是不是这铁丝的动静，好像铁丝打着管子的动静。然后下边管子应该没啥问题。我们开着看看啊，看看是不是管子的问题啊。我们走一下看看。如果是管子的问题，麻烦了。走一下看看。好像真就没动静了哈。听听。好像没动静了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！虚惊一场啊！我以为这个车压着钉子，然后管道坏。那现在就看一下这个苏州深蓝这边区的施救的这个拖车的服务，这个电话一般要多久才能打过来？不过也可能人家在吃饭啊，现在是一个饭点，12点的时候。以后突然觉得车有异响的时候，千万不要快开啊！一定要找清楚这个声源在哪儿。像我们这车比较安静，除了胎噪、风噪，就很容易判断这个大概的声来自于哪儿。找到声源以后，就在那附近找，肯定能找到它的问题。如果我开的快了点儿，不知道这个铁丝对我这个轮毂附近或者是这车造成多大的影响。我觉得他讲的有道理。他不给咱打电话，咱给他打过去吧。你好。刚才我打电话叫了个拖车的那个服务，然后到现在也没给我回消息来不来。然后我刚才自己找了一下那个声源，我找到问题了，现在可以开了，叫那个拖车别来了。您的意思现在这个问题自己找地方解决了，要请教救援吗？对对对，刚才差不多有10几分钟了，也没给我打回来电话。我估计你们吃饭点可能找不到人，就算了吧，好吧？抱歉了，先生，没事，这边会帮您反馈。你取消吧。不知道你们的深蓝或别的车的道路救援，如果不是吃饭时间的话，一般会多久回电话？多久能到？